是大象呢？不管喂啊，喂这个喂食不利，对，让郭德纲演是吗？啊，我觉得可以，小岳岳也可以，张导演啊，张导也差不多啊，跟他差不多了。大家看这个石头像什么？远远的看这个石头像什么呢？嗯，换我呀，嗯嗯，可以啊，嗯，三人自有妙计。大家可以看这个石头像什么？可以瞅一瞅啊，瞅一瞅，瞅一瞅，像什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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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朋友们，这是第二大奇石，像玉米，像虫子。像海参，哎，对对对，江米条、方便面，大玉米、大苞米啊，一堆苞米，这是海参啊，朋友们，你没看到这个石头上面有根根的肉刺吗？肉刺都非常明显。你说张导他怎么敢排故宫的第二大奇石呢？因为这叫海参石，海参很贵，对吧？海参吃了多了，踢球踢不进；海参吃了多了，跑不动啊，是不是？海参石，这是海参石啊，像一颗一颗的海参叠加在一块儿一样。那说张导这个好逼真呢、啊，对，很逼真，这就叫海参石。海参石是怎么形成的呢？海参石它是怎么形成的？补过了啊，那可能补过了啊，那块就被他们啃走了。你看那块啃走了啊，啃了一半儿、嗯，像中海参啊。这个海参石怎么形成的？跟大家说一下，海参石咋形成的？它是珊瑚及珊瑚的排泄物堆积而形成，在海底沉积百万年之后啊，形成的生物化石，明白了吗？你说张导这是粑粑呀？你可以以为这是粑粑，这是尸体形成的一种生物化石啊，生物化石。海参是海参，正经不正经你不知道，那这个铁定不正经啊。谁家的海参长这样？对对对对对，没错啊，怪不得踢球踢不进啊、嗯，原来是。